白话长老戏一工，船要离开基隆港，只有船音白茫茫，全部朋友来相送。满目油门心叮当，全部爱人伊一人。艰辛忍着寸金梦，带着小莫来小巷。你到底要干嘛？请问一下，你又怎么了？你对我又有意见了？唱歌，你叫我唱歌也不行啊！你自己给自己设计这个什么 A 加 B 段，唱了一个超级长的。你到底想我们开场有多长啊？我在这边跳舞也要碍到你了。不是嘛？我们第一次来到基隆港，用正港的台语歌搭配海港景色，那是绝配啊！可是你这边浪啊浪的，我看嘛。台语歌 OK， 但也不是由你唱好吗？不然谁唱？有事吗？兰跟你讲了啦，这是我们第一次来基隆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好好吃，我超期待这里的美食的。我跟你说，基隆的美食哈，真的太酷了。我们今天就要带大家去吃一些基隆海港人鸡推，像是炭烤吐司啦，有没有？还有天妇罗啦，还有什么？甚至一定要吃海鲜，海鲜冻饭啦。海鲜冻饭可以外带了。所以今天非常的期待啊，可以外带。你要带外带给谁？没有，带回家一份自己吃。哦，说溜嘴了吧？又想打包给男友吃。不过今天的美食真的很正点哦。第一站海港城就要吃海味炭烤吉库拉，新鲜鱼浆香味四溢 ，Q 弹香脆超刷脆。边吃边看最美彩色屋海景，人生就要这么享受哦。基隆名产炭烤三明治，早餐就吃得到。微焦炭香吐司，夹新鲜小黄瓜丝，火腿蛋干美乃滋佐花生酱，简单就是美味，在地人鸡推。再来超人气排队冰店，夏天热销芒果牛奶冰，巨无霸分量让芒果控也疯狂，还有超狂炸物鸡排天妇罗，从早卖到宵夜，美味不打烊啊。阿桃跟 Bruce Lee 一样红到国外的小笼汤包，星级饭店主厨操刀，皮薄馅多多，咬一口就爆汁，原味蟹黄都好吃。周末限定鸡蛋糕 ，Q 版摩爱石像超级萌，竹炭面糊尬经典起司，原味尬黑糖玛吉，疗愈系甜点，光看就舍不得吃啦。最后的最后，超浮夸海鲜二段冻，大虾、海胆、鲑鱼、尾鱼、炙烧干贝，还有散寿司，两层超过十种海鲜的超澎湃冻饭，不吃绝对会后悔哦。今天跟着小姐姐李毅，火车一路向北吃，就知道基隆人有多幸福啦。你好了没？你够了没？你开心了没？你怎么搞啊？一直在那边嚷啊嚷的，肚子不饿吗？饿了饿了，差不多啦，差不多了。我跟你讲哦，限时限量吉库拉，不等人的哦。吉库拉，吉库拉，吉库拉是什么啦？吉库拉是什么？所以你知道什么是吉库拉吗？哇，那个是哥吉拉，吉库拉。不是，那是咕叽咕叽，我说的是吉库拉。嗯，什么是吉库拉？吉库拉就是基隆鱼浆三宝之首，就是竹轮啦。哦，你说关东煮里面那个竹轮呢？没错，而且在地人都叫它吉库拉，真的假的？这是在地必吃的小吃，真的来海港吃这个最对味了。而且我跟你说，在地的吉库拉哦，每天可是限时限量，晚来就吃不到了。我跟你讲，真的假的？没错，人呐、就是对限时限量的东西没有抵抗力。听说老板娘的娘家在40多年前就开始做吉库拉，当天采买新鲜的鱼肉，回家制成鱼浆，加入盐和面粉和匀后，裹在细竹上用炭火烤。后来跟老板一起开店，因为竹子容易烧坏又难取得，才改用不锈钢管。但配方还是一样遵循古法，哇！一靠近就闻到香气，赶快买来吃吃看。哦，香香香香，哦，就香就香，真的好好的耶。这个就叫做吉菇啦，是竹轮呢。竹轮，可是它其实跟我们一般在市场上看到的竹轮比较不一样。对，它在那个铁棒上面是。先裹上那个鱼浆，对对对对对，然后裹上鱼浆之后在那边烤，然后我光在那边拍照拍个5秒，我跟你讲，全不要说，我热到爆什么5秒，3秒，他还全副武装今天大概我说真的，因为现在天气真的大概都是35度以上，你看老板他穿的是那
种全副武装，对，还有面具，就很像那个要去救火还是什么打火英雄，有没有？因为现烤的真的太少了，因为就像你说的，在市场看到的就是跟现烤的不一样。现烤还炭火，最厉害的是它那种网络上团购啊，听说随便都已经三个月、半年后才拿得到。夸张哦，所以你要来现场才有机会，可能吃到一只，对，一只。哇，所以很珍贵的一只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来吃。怎么了？它好 Q 啊！是啊，很浓的那种手工的炭烤味，你吃下去，你很像吃那种鳕鱼香丝，现烤那种鱿鱼，现烤鱿鱼，只是口感不一样，超级香的，我觉得好好吃。而且它没有用任何的什么，也炭火，它也没有刷酱汁，没有。没有，它就是纯炭火的香味，然后配上那个鱼浆的那个海鼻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好好吃哦，它里面是很有弹性，比较焦脆的这一层，吃起来那种口感很妙，它也不到脆，可是它就是跟里面的那个鱼浆是分开的口感，它有点像它外层肉质，对，肉质越咀嚼它海鲜的味道越香，然后很妙，但是好好吃哦。我突然想到那竹轮啊，它直接就在面着海烤，你不觉得吃起来的那个意境特别有吗？没有，所以它就是，而且这边有最你们网红网美最喜欢最近彩虹屋、彩色屋啊。你在那边吃完去拍照，拍完照直接来买，或者边走边吃都没问题。要先买了才能去拍照，因为它很快就卖完了。哦，真的，因为对，跟大家讲一下，它每天11点哦。以前就熟了，对，我们今天有史以来最早出班，最早出班，不到9点就到这，就是为了谈一些就很早关的店啦。码头边的彩色屋是热门网络打卡景点，和蓝天白云构成一幅美丽的画，再加上海水的倒影，难怪正滨渔港会有全台最缤纷渔港的称号哦。下一段吃基隆名产炭烤三明治，不用去夜市人挤人，早餐就吃得到。正港炭火慢烤，新鲜简单的配料搭花生酱就是好吃，还有超人气冰店巨无霸芒果牛奶冰，吃起来不甜不腻，再来份炸鸡排天妇罗，美味的 set 排队再久也要吃。广告回来继续带你大吃基隆海港美食吧。之类配着吃这样，拜托，我是谁？没有三两三，哪敢上梁山？好球一出手，电梯有没有啊？对啊，虽然听起来不太通顺，但好像是这个样子。不过我觉得有点少，有点没吃饱，那竹轮太少了。吉姑啦，这种东西本来就是基隆人的点心，没吃饱是吧？该是来带你去吃基隆人特爱吃的早餐了。啊，真的哦？是什么？三明治。哎，听起来太普通了吧？三明治不是全台湾都吃得到吗？我还没讲完，我跟你说，你刚刚有没有看到那吉普拉用炭火烤成这样？那代表什么？基隆人的烤工了得。如果把这种烤工用在三明治上面，你觉得会是？我觉得好像蛮香的耶。你看这样子烤，然后上面有炭火的味道，光想就有点流口水，而且非常的销魂呐。对啊。我讲，老板，两份招牌，谢谢啊。这是海产店哦？不是，从来都不是。我喝奶茶怎么会是海产店呢？这早餐店哦，太傻眼了吧？超像海产店哦。说到基隆炭烤三明治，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可能是夜市里的那摊，但其实不用等到晚上，一早就能吃得到。成功市场对面的早餐店招牌也是炭烤三明治哦，在地人激推，刚刚吃竹轮哪会饱？再来一份招牌三明治线。来到基隆，人家都指明说一定要吃这家早餐店。真的，而且它上面这就是炭烤的那个痕迹。对，而且你的好幸运哦，你看你还有那种炭烤的焦香哎。真的。就是，其实炭烤很搞纲，你要准备炭火，然后它很多。它是用炭火烤的。对啊，不然我讲，它就跟吉古拉一样啊，它就是用炭火烤的啊。因为我以为它可能只是一个 maybe 像瓦斯炉。什么上面放一个烤，人家真的用炭火，他是认真的炭火，是用炭火，好高，才会烤出这种色泽。然后你看，每个都不一样，我的可能就比较没那么焦，可是你的就有微焦。看它的剖面图，它其实它
啊，它的料其实感觉是非常的丰富，而且很美、很漂亮，有没有？你有觉得很漂亮？没有，我觉得那个蛋很漂亮，非常漂亮。蛋很漂亮，然后黄瓜，光看侧面你就会觉得它的料蛮实在的。很简单，很简单，但是看起来吃起来应该不简单。你先简单，可是其实蛮高纲，因为包括从那个蛋到吐司的话，其实感觉就高纲啊。来吃喽！不吃就会爱上。我是觉得会不会太夸张？早餐来说，跟三明治界它很优秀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炭火烤的关系，在他家有种去边，嗯，所以吐司你吃起来是那种有点酥酥脆脆，可是松的这样，可是你咬下去之后，它里面其实是松的哦，而且不会扎嘴角。黄瓜它就是很爽口，很清爽，然后它的火腿吃起来就是也是有厚度的，因为它用两片，它的蛋很厚，所以吃起来是很嫩的。光拿起来啊，它那个吐司的手感就非常好，还有好香啊！吐司真的是精神啊，它非常的松，口感非常好。那个花生酱搭吐司 ，balance 的太好了，就那个平衡抓的太好了。火腿的油脂啊，淡淡的分泌着那一个花生酱，那个味道好棒。最后就是那个蛋，那个嫩蛋啊，太好吃了。外面的那个三明治已经是松软了。它的蛋里面是软嫩，这整个搭起来，这真的是招牌中的招牌，好好吃哦。三明治的做法虽然看似简单，但用炭火慢烤就是不一样。炭烤过的漂亮横纹飘着炭香，夹着新鲜的小黄瓜丝、火腿蛋、美乃滋，还有不可或缺的花生酱。吃到花生香的同时，也没有抢过其他配料的风采。美乃滋和花生酱合为一，每一口都超幸福、超满足的。网友逼灰啊！你说这个蛋饼啊？对。就是他们家的蛋饼，要里脊肉，然后加起司。哇哦，里脊肉起司哦，它真的很大块哦，就是它的肉很厚。好棒哦，我最喜欢吃这种。嗯，里脊肉很香，它经过铁板煎过之后，那个肉汁跟那个肉的香气很足，咬起来很扎实，肉感很棒。我觉得加 cheese 是100%正确的。嗯，反正 cheese 蛋饼也有，对。可是它在加里脊肉之后，这个就满分了。它的蛋饼不是那种脆型的，它是嫩型的。嗯。然后它的皮不会把它煎得很恰，不是那种恰的，它是整个都很软嫩，再加上那个里脊肉加 cheese， 这个蛋饼好好吃。它的 cheese 扮演的那个咸香的那个味道，我觉得它性质应该有调过，因为我觉得它 cheese 的咸香味还蛮明显的，是很明显，很明显，还蛮明显的。所以其实如果你是比较喜欢重口味的人，你再沾酱；如果你其实没有，吃原味就够了。对，吃原味就够了，因为我觉得它 cheese 的咸香味很明显。如果你是重口味的人啊，我跟你讲，就是要吃这种老牌的，有没有？老板有特别交代，不要太多，就一点点就咸呗。可是正统的基隆人，够味，对对对，来你先，啊不要沾太多哦，有沾到味道就好了。有沾到是。对对。真的，哎对对，女生来讲，这个蛋饼好像真的太厚哦，比较大口。它就是咸辣，一开始进去的时候有一点点甜味，然后咸辣咸辣。等到你整个吞到喉咙之后，它的辣才会慢慢的出来，从喉咙这样慢慢的扩散开来。可是不是那种很呛的辣，因为辣本来就有分很多种，对，它属于比较温和的辣。啊，我要试试看哦。哦，温辣。它跟我讲的各地的辣椒，它算是偏辣一点的哦，辣一点。我觉得还好。我觉得辣味比较多一点，然后有点甜味，有点甜味，但是我比较喜欢这一种。因为你可能喜欢甜味多一点，我喜欢辣味多一点，辣椒的香气很明显，很明显，但是它不会很大，对，它不会让你说啊、哦、需要配水，需要配什么，不会，这个沾蛋饼好搭哦，我也喜欢，非常搭，这个蛋饼我觉得比沾它原本的酱好。如果你还是偏爱炭烤三明治，可以加点钱吃豪华的里脊总会。除了原有的小黄瓜丝、火腿蛋，还多了肉松跟厚厚的里脊肉片。店家独门酱料腌制的里脊肉，有着胡椒香气，肉超软嫩，和花生酱也是超级搭。想要奢侈点的早餐，这个我很推。大腹肌、二头肌，是不是很壮？逢低锁有没有？怎么了？你到底在干嘛啦？我是不知道你是逢低锁啦，但是很
很热，你可以不要再啰嗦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哇，你的脸居然可以咸雾成100倍，真的很热。不是，就是因为很热，让我们没有了活力，所以我们要到一个活力站去补给一下。什么活力站啦？我跟你讲，相传呢，基隆人在夏天的时候，他们都到一家冰店。去吃冰假凉一下啊，吃冰店哦，没错，而且我跟你说这家冰店很酷哦，它不止吃冰还配炸物，吃冰配炸物不会奇怪吗？不会，巨无霸芒果冰加炸天妇罗，芒果冰我最喜欢芒果了，而且来基隆你怎么可以不吃炸天妇罗呢？但是我觉得你好像很有活力了耶，你应该不需要吃吧？因为哎不是，因为知道要吃冰我就好开心哦，活力满满，活力赞，活力赞啊！啥耶？那拿去啊！真的快热死了。今年夏天随便都飙破35度，不吃冰真的受不了啦。这家在地人大推的超人气冰店，不管是不是夏天，门口总是大排长龙，而且除了冰品饮料，他们家的炸物也是明星商品哦。基隆人都说非吃不可，非吃不可，待会就来试试。太大了啦！这种天气能不吃冰吗？真的，这几人份啊？我跟你讲，这不用几人份，我绝对可以完食。我刚刚光吃了冰，它的冰是属于绵绵的小碎冰，嗯，介于绵绵冰和叉冰中间。然后它的冰呢，你单吃它本身也有味道，应该是有加那个炼乳和芒果酱，嗯，所以它的冰呢单吃也是很芒果，很芒果的味道。然后再加上你看它芒果，没有在客气的、哦，蛮可见，它芒果切得很大块，我觉得它这应该有个两颗吧，一颗多哦，不止，应该有个两颗芒果，可能有两颗半，视觉上它就是个巨无霸，这个芒果冰整整满满绝对消暑，水果超新鲜，那个芒果超新鲜的，它现切下来之后，那个保水度、那个 Q 度、那个水果的香气太棒了。当季的就好吃，真的。而且我跟你说，你来呢，品尝的方式一定要先讲，你先吃上面的芒果，品尝它的鲜，品尝它的那个芒果有多么的水啊，好解渴。再来第二口，哇，那个冰加那个炼乳，还有芒果酱，退火，太退火了。你看这芒果怎么吃都吃不完，我们吃了几口了。我们没有在停的哦，在过瘾。我们没有在停的哦，我们汤匙真的一直在用。我觉得摄影师现在想打我们，因为它超热，我们没有要留给他的意思。哎、欸，留给我，留给我，我想吃啦！这一大盘就真的让芒果控疯狂耶！堆成小山的刨冰，放上店家自制 Q 弹扎实的鲜奶酪，一球香草冰淇淋，再铺上满满的爱文芒果，淋上新鲜芒果做的果酱，还有满满的炼乳，一口甘甜芒果，一口沁凉的刨冰，吃起来完全不甜腻。虽然这盘可以4到6人吃，但要我一个人解决也是很可以哦。它的炸物啊，我觉得它炸物哦，我们来到之后当然是点他们的招牌。鸡排，你是女生，我帮你切了。哦，谢谢你。但是我是男生。暖男呢？啊，当然，我长得就不帅了，还不暖就不行了。真的，你很有自我认知。你真的接得好快。哦，你有听到吗？有，我听到咔咔咔吃的。太平很好吃哎。我觉得不是厚脆，是薄脆、哦。薄脆。然后它的肉非常的厚实，里面是有肉汁的。当然、啊。是，因为我在想切开之后会不会比较干一点点，哦、因为很多鸡排店都不建议切嘛。嗯嗯嗯。可能是因为我，一切就拿到了，对对对，所以它里面其实还是有肉汁在的。对。好吃哦。好。太脆了，那个美妙的声音，而且它皮。是好吃的，是有味道的，而不是为了皮而皮。那外面的脆感、口感太棒了，我觉得比那个炸鸡皮还好吃。哦，好吃哎！而且有那种咀嚼那种面粉香气，在它的鸡排很厚之外，鸡汁不断锁在里面，咬起来是，你边咬在口中会边肉汁在你咀嚼的时候会慢慢的就是那个蜜渗出来。太香太好吃了，这个鸡排太屌了。这家店给不给人活啊？对，鸡排他也卖。要不要给其他店？而且重点是鸡排好吃，冰也好吃，他有要饶过其他店的意思吗？就是你来到基隆，
海港城市。哦。一样是海鲜啊，天妇罗。天妇罗啦。而且我觉得你看哦，它那个上色包含鸡排，它都是这种深色的。对，深色是因为它裹的粉是有味道。嗯。哇哇，脆哦，这种声音真的听得好悦耳。哇，它里面其实你外面是非常非常的脆，但里面它就是一点点那种软 Q 感，它不是那种很厚很厚的甜不辣。嗯。然后所以你吃起来之后，我就很喜欢那种口感，然后撒上淡淡的胡椒粉。我觉得海港城市做的鱼浆就是跟人家不一样，嗯，非常的鲜美，而且那个香气很足。就像你讲，它简简单单的调味，裹上一层粉下去炸，你不用再沾酱，你不用再加任何东西，吃起来好好吃。你介绍这家是对的，因为我真的觉得这家要是开在我家附近，我也会阿弥陀佛。你会天天去哦。因为阿弥陀佛，因为太方便了啦，真的，这样你可能会变胖哦。家旁边有这样的店，真的太幸福了啦！除了刨冰，招牌的菊酪一定也要来一碗。Q 中带脆的菊酪本身没有甜味，和绿豆甜汤超级搭，煮到透的绿豆饱满又绵密，加上一点薏仁，绝对是炎炎夏日里最赞的消暑圣品。吃完甜的一定要吃咸的，星级饭店主厨操刀，皮薄馅多的爆汁上海鲜汤包，原味蟹黄都好吃到不要不要的，还有周末限定鸡蛋糕玩出新高度 ，Q 版摩爱石像超高追，五种口味五种表情，好吃新奇又好玩，疗愈系甜点光看就很疯狂啦！稍待片刻，更多好吃的只在星期往事哦。活力正补给完，是不是让你活力满满？真的，真是充满着活力呢。但是好像又意犹未尽。观众怎样？不是，你知道，根据基隆网友的线报指出，最近呢，在基隆呢，有一样东西悄悄的发酵了，是绝对不能错过的。是什么东西？我居然会遗漏了，我居然漏了。漏了就要包，要帮你找赞助吗？不是，你说包大人吗？不需要，我是说我居然遗漏了这件事。就是上海鲜汤包。哎呦，居然有这种东西！是不是？你说的那种鲜汤包是那个？那是小龙汤包。小龙啊！小龙，我说的是鲜汤包。啊，赶快啦，赶快一组嘛！赶快一组啊！赶快一组啊！不要硬掰哦。口气会推荐啊，去基隆海科馆一日游的朋友，中午可以到附近这家汤包店用餐。听说老板大有来头，他原先在台北星级饭店担任点心部的主厨，辞掉工作后才和太太回乡开了这间汤包店。说到小龙汤包，就会想起顶叉风，这里的汤包一点也不输给他，走吃吃看就知道。这个东西已经150年了，当初是上海开始，所以这家呢又叫上海鲜汤包。是，但是呢后来呢，我们有一群的中国移民移入到西班牙，所以在西班牙呢，大家点这个呢，因为它的名字是小龙汤包嘛，小龙小龙嘛，他们点餐都叫 I want Bruce Lee， 就我要小龙，小龙，有没有？真的，我觉得这样，你看它就是小龙嘛，因为小龙汤包嘛，对不对？那小龙汤包就是皮要擀得很薄，然后里面要有汤。还有，还有，哇，烟雾弥漫的时刻。弥漫，来一三九三，来哦，一二三，哇！我最爱小笼包了，我不吃小笼包，要夹上面，有五个诀窍，什么一提，就是把小笼汤包提起来嘛，嗯，然后什么二摇，然后就是摇的摇，哦，哇，哦哦哦，哎呦，哦，先喝它的汤汁。以它的汤汁来说，我觉得它的汤汁算是小龙汤包里面味道偏咸一点点，咸的哦，对对对，再重口味一点点的，对，然后再沾一下这个台。他们调好的醋酱油，他们自己有一定的比例在，好享受哦。皮非常的薄，你不会觉得好像有一坨东西在上面。然后我觉得它的肉还蛮多的，大块的，很扎实。蛮大块的，然后还蛮鲜甜的哦，真的哦，对，蛮鲜甜的。一般来讲哈，我们在外面吃的汤包，它大概是半汤匙，嗯，但它足足有一汤匙，真的，它，而且你还要滴到下面哦，对对对，好，来哦，啊，太棒了，它完完全全就是肉汁跟那里面的汤汁的味道，
再来就是要直接入口啦。它的外衣很薄，但是你要想它装得住汤，它的韧性很够。它整个的肉馅啊是非常鲜的哦，它的肉没有一丝不好的那种猪肉味哦，它的猪肉香气很棒，选肉选得很好，然后再来它里面的比例肉馅的调味，这汤包很屌哎，真的很厉害。其实汤包一上桌，光看外观就知道老板一定有真功夫。白泡泡的小笼包，外皮稍稍透光，隐约能看见它呼之欲出的肉馅和汤汁。不管是把皮戳破，先喝汤再吃皮跟馅，或是倒过来先吃小笼包再喝倒出来的汤，和在一起就是唇齿留香，让人回味再三呐、啊。你到小笼汤包店呢，一个是原味之外，另外一个你一定要加点虾仁或蟹黄，而且它的蟹黄不是跟我想象中的蟹黄不太一样。你以为是包进里面是不是？包进里面的，来吃一个，你看多沉，真的，很沉哎，吃。哦，蟹黄汤包汤的口味又不一样了，一定的，不一样，我觉得。小笼汤包加的汤，它就是真的是要让你尝到里面是汤，它的汤并不是只是一个带过去的意义，就说啊有汤而已，没有，它是里面的汤都是一种美味。蟹黄汤包口味比小笼汤包淡一点点，因为蟹黄本身自己就有一种比较特别的它海鲜味，对海鲜味，所以它多了一点鲜甜味，然后比较咸味比较少。哦，真的。可是我还是觉得不用沾酱，因为我觉得这家的汤包类，我觉得它的里面的馅料都包的调味都很足够，而且我其实说真的，我觉得它的皮真的很薄，很薄，就是很嫩的那种薄。真的，我要吃吃看蟹黄，真的。你轻一点啊，你小心把它。你看我这么用力，它都不会破，代表它韧性真的很足。真的，因为通常这种黏住了，很容易就破了，留下。哦，你看它的颜色是属于深的哎。而且有那个蟹黄的膏在上面，好棒！鲜味，鲜味。对，它里面的肉馅基本上还是原味为基底，然后加了蟹黄，然后可能一点蟹肉进去，它调味了之后多了一层黄色的蟹黄油啊膏在上面，它就是变成是肉汤再加海鲜汤进去，对，它两个这样 mix 在一起之后，它又变成另外一个味道，而且更好吃。饼类是一定要的，豆沙锅饼，我超爱豆沙锅饼的。你们整村人的东西啊，认真吃一下它的。是你刚都不认真是不是？很认真，你没感觉？我现在感觉像美食评论家，我还评论天然姐，天然姐是美米其林几星是不是？豆沙好细致哦，是哈、哦，然后它的饼很 Q， 它就是薄薄的一层饼，然后上面裹了一些芝麻，所以你进去之后呢，那芝麻香气和那个饼的口感我很喜欢，是里面那个豆沙它很细致，它的分量给你很多，就是你吃到最后一口都还有那豆沙馅，哎呦，对，我来尝尝。我觉得的确是软嫩，但它的外衣还是有一点点的脆感在，可能是因为那个芝麻在上面，所以它咬起来它的口感还是会有咔嚓声的。然后那个芝麻呢是不规则的散布在上面，所以芝麻香气很棒，很像那个芝麻球，你知道吗？很像芝麻球，吃起来味道很像芝麻球，但它的口感我觉得最棒的就是说它两面不断在一直煎，对，锅饼就是要吃那个锅气锅糊的香味，你知道吗？就像吃铁板就是要吃铁板的香气嘛，这个补吃啊。刻了小笼包和豆沙锅饼，还可以来杯红豆西米露解解渴。煮到软嫩的红豆加上 QQ 西米露，香浓到有点像红豆沙牛奶哦。星级主厨的手艺果然不是盖的，连饮料都好喝。下次来记得照着星级往时的菜单点哦。我觉得你真的很过分，他真的安排到我想吃的，真的很自私。怎么会？你想吃的不就是甜点吗？刚刚不是吃了那个芒果牛奶冰吗？还有那个红豆西米露啊！你怎么会说没有？你还不是吃得很开心？西米露那是 OS， 我没有吃到不算，好不好？奇怪，你就不能准备一些好吃的甜点？我不是跟你讲过，我们节目要多一点甜点，再多一点甜点来满足我的少女心吗？好啦，要甜点是不是啊？我跟你讲啊，你知道什么是母爱食相吗？母爱当然知道啊，就
就是你脚本写爱魔，还把它写错那个魔爱石像，我知道那复活节岛、啊。对对对，如果有人把这个魔爱石像做成那种鸡蛋糕，你会不会有兴趣？会，有呢。是不是？可是魔爱石像做成那么大鸡蛋糕，会不会也太大、啊？怎么吃啊？神经病，谁会做成这么大？而且真正的魔爱石像可能更大。当然是把它做成小小的魔爱烧啊！早说，走了啦，吃甜点。魔爱烧 ，Q 版的魔爱石像是基隆夜市里的打卡美食，有五种口味，表情都不一样，都是年轻老板设计的，超吸睛。不晓得味道如何，赶快来试试看。啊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老板在哪？啊，少女心爆发啊！你妇女心爆发了，好可爱哟、喔！真的，他连这个体态都好可爱哦、喔。这个魔爱有五个表情，然后老板说都是他自己画的，自己画的超可爱，不然一般的魔爱只有那个扑克脸。来，妈印一个照片的。没有，一个嘴巴这样嘟的，然后这边可以抽卫生纸。你那个是造型卫生纸，不要在那边乱弄东西。来，先吃我的。先吃你的，你的是什么？真心说是他们的经典 cheese。OCIO。来，那个黑色的魔。欧妈妈。哎呦哎呦，它是这样，好可爱哦、啊！这样怎么吃啊？太可爱了啦！对呀、啊，好舍不得吃，而且其实它磕的表情蛮深邃的，你看它鼻子连鼻孔，啊对，连鼻孔都有哎，而且你看它还是有边边哦，有，它其实就是一种传统鸡蛋糕，加了造型的创意，再加上独特的口味，对，一定要有边边，因为边边最酥脆，没错，咬一下边边，哦，好脆哦。啊，母爱！莫扎瑞拉 cheese， 因为只有莫扎瑞拉才有这种 Q 度、跟粘性、跟延展性。而且现在是在吃点点，不是在吃米线哦。嗯，你看我拉多长吗？有这么长，足足有18公分。超级长哎 ，cheese 本身那个咸味是够的。咸味是够的。嗯，这小小吃的外面很酥。然后里面就是那个 cheese 的那个口感，延展性，很棒，好吃又好玩，真的。而且我觉得用黑色啊，一种神秘感，再加上那个魔爱的神像，它是一个很有气质的鸡蛋糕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加上它的边边呢，好吃又好玩，也许它可以拿来打乒乓球。有，来，观众朋友，我们不是在吃口香糖，这是它的经典 cheese。但我觉得吃莫扎瑞拉就是要享受它的口感。对，因为它可以，因为它会让延展性很好嘛。对，而且它到嘴中的弹性是很够的，淡淡的甜味跟竹炭外皮的竹炭为基底的那个鸡蛋糕很搭，这是一个吃起来很淡雅，然后又很有气质的鸡蛋糕。它的口感层次我觉得很棒，就是说因为外层是很酥脆的，然后里面是很松软的那个。蛋糕底就是鸡蛋糕底，在里面是很有弹性的，然后延展性很够，所以吃起来就我讲的，好吃新奇又好玩嘛。对，真的很棒。好吃新奇往事又好玩，要把自己的节目放进去。好吃新奇往事又好玩。答案不符合。美食当前，你们两个可以不要上演互相残杀的戏码吗？老板的创新是自己设计图案，定制 Q 版石像模具；鸡蛋糕则是用传统的天然做法，不加水，只以面粉、鸡蛋和牛奶调制面糊，所以烤后鸡蛋糕超级松软，蛋香浓郁。加热天然竹炭后，偏黑的颜色看起来超像缩小版的魔爱石像本尊，真的会让人舍不得吃哎。网路上啊，大家说，如果你选择魔爱，你又没有吃到这个口味，你就不要来基隆了啦。这么残忍哦！这个太屌了。这个吗？我很期待。这什么口味？你吃了再说嘛，为什么每次都要问呢？它是可以演戏啊。Hello everybody， 我今天要来被吃了。他明明是猪脸。你好啰嗦，要你管啊。猪脸，你不会先看表情再来写剧本哦？你管我？你先，等一下我来演更好的给你。好，我先，我不要，为什么我要给你演？你管。我爱吃它。我想我们都会对这一个口味是共同认知跟喜爱。你是非常滑稽耶，是不是？啊，你看，而且黑糖玛奇超满，它直接就是满满的填在那个魔爱的身体内，没有空隙。没错。
而且你这样咬，我就闻到那种浓浓的黑糖香气。嗯嗯嗯，好 Q 啊！是不是？嗯，很好吃哎。我觉得它这两个口味的特色都是，它会在里面做一些口感的变化。是。所以其实，在吃下去之后，外面一样就是非常的酥脆，然后里面的那个蛋糕体呢也是绵绵的，然后最后再吃到黑糖玛吉，然后带有一点点，刚刚那个是咸香，嗯，这个是甜甜的，甜甜的，而且淡淡的黑糖味，嗯，我觉得它调味调得很好，就是它不会太过，让这个东西就是抢过，就是外面跟里面是非常的相得益彰的，很平衡的，嗯，所以如果你要买两个的话，先吃黑的再吃深咖啡的，对哦，哎呦我是黑糖口味，他笑脸，看是不是比你演的好多了？这么普通。黑糖的甜呢，啊，它有一种魔力，就是说它的糖香味很重，嗯，可它吃起来却是不会那种死甜。然后呢，我觉得它的口感我更喜欢，是因为黑糖的呢，它是 Q 弹，然后非常的，嗯。它的口感更好，满满的。我刚刚看它，一大块啊，放进去没有手软哦。而且我觉得它搭配上原味的，它的甜味真的比刚刚的竹炭强一点，好一点。没有，我要真跟观众讲一下，如果你平日不要来啊，因为他平日他没开，他没有工，他一到五是休息的。今天我们是礼拜五，我们特地跟老板讲说啊，愿不愿意？他说你们要来拜啊，好了好了好了。没有啦，他没有这样啦，他是认真的斜杠，竟然还特地从桃园下班来延边。所以呢，你就六日来，然后呢，把他的你喜欢的口味全部买一轮，我觉得不会后悔。而且你带回去，就算给小朋友吃或送人，也会觉得很开心。可是他的口味应该没办法交换哦，你一次只能买一种口味，对不对？哦，要对人家有尊重，你要买就买25个，还好啦，25个 OK 啦。对啊，刚刚随随便便他都吃了32个。喜欢淡雅口味的，推荐你吃咖啡色的伯爵石。老板用唐宁的英式风味茶调面糊，每一口都有浓浓茶香，里头还看得到一些伯爵茶叶，超适合当下午茶。这么可爱的甜点，不止疗愈了胃，也满足甜点人的心呐，啊。最后最后，超浮夸海鲜二段洞登场啦！第一段，大虾、海胆、尾鱼、鲑鱼、旗鱼、蟹子鱼、花枝鲑鱼卵、玉子烧。第二段，赤烧干贝，满满鱼卵加生鱼片的扇寿司，超过10种海鲜的超澎湃冻饭，让你吃好吃满，开心回家。别转台，星期往时马上回来啦！今天不是基隆海港人鸡腿吗？对啊，为什么没有大量的海鲜？怎么会没有？你看那个吉古兰天妇罗不就海鲜吗？我说的是大量那种生鱼片、贝类、龙虾、鲍鱼、螃蟹那种大量。要这么海鲜哦，而且还要大量。对啊，没有算了啦，你也不过就这样。OK OK 啦。干嘛？怎么会没有？我知道。我说好，我跟你讲，你要是不是？嗯，我跟你讲，今天我就带你去吃一个海鲜二段洞。什么是海鲜二段？不要问，吃了就知道。什么啦？什么是海鲜？在基隆仁义路上的这家居酒屋，门口两排灯笼超醒目。一楼是炉端烧的方式，让客人围着吧台用餐；二楼则是打造日式居酒屋，不管在哪都有一秒到日本的错觉。听说整家店都是老板亲自设计装潢的。至于刚刚吼缺说的海鲜二段洞，真的不要问，看了你会怕。我就叫你不要问，你会怕。极盛二段洞，我真的怕哎，它是双层的意思吗？是，二段。好有钱啊，它住2层楼，我的天啊！里面还有个大干贝，下面还有3种生鱼片的冻饭，好浮夸哦！天哪，这才是基隆海港人的那种，真的，海人的生活。我跟你讲，电视机前面一定很多人开始在流口水。你看这种三尾鱼，然后鲑鱼、旗鱼，超新鲜，好像来海港城市就一定要这样吃才过瘾，因为产地啊，哦，好奢侈哦，很嫩，就是那个鲑鱼那个油脂嘛，一点点那种油脂，然后还在里面分泌，然后它的鲑鱼超级大耶，超大。但是它对，但是我觉得它是切的厚薄适中的。来，你既然吃鲑鱼，我来吃尾鱼。哦，好棒！那个
鲔鱼的质地很细致，嗯，然后每一口进去就是抿一下两下它就化掉了。我觉得生鱼片会给人家带来一种幸福感，没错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而且你会来，你会觉得，我觉得哦，你光来到基隆这种有港口的地方或海边，你光吃那它的生鱼片，即使它的产地是跟其他地方是一样的，可是你在基隆吃，就是觉得它非常新鲜。清，对，清是什么意思？七啦，七。那这样只有一只虾，我吃，没有再给你口气啊！啊，你吃。哎，好的东西，你要是不赶快举手的话，就吃不到了，好不好？哦，他也有做稍微的炙烧，没有炙烧，稍微炙烧。他就一直哇，给你吃头。我不要。哇，沾一下。哦，爽！我跟你讲，它的肉非常的扎实，那个海味，然后因为它表面有炙烧一点点，所以它有那个淡淡的炙烧香。你在吃的时候呢，那瓦萨米出来，然后那个炙烧香慢慢就是开始从你的嘴巴，然后到你的鼻孔，就是到你的脑都是那个香味之后，然后虾子的那种新鲜和嗨比就出来了。污泥加着这个东西，没有人说你扣抽可以加污泥的。我管你整只虾都没吃了，怎么样？它污泥怎么样？哎，我跟你讲，一家店东西新不新鲜，看污泥真的很准。没有，而且吃污泥真的，我正要讲，污泥铺在上面，我跟你说，污泥一入口，马上会闻到没有一点杂质或者是那种恶心的味道都没有。生鱼片对整碗超浮夸，听老板说店里的鲜鱼都来自基隆的卡纳店，每一块大小厚度都切得很适中，而且片片新鲜甘甜。你们吃这么久才介绍完第一层，那第二层嘞？上面那一段是吃鲜的，下面这一段吃巧又吃饱。嗯，巧是什么？它上面一样不马虎哦。生鱼片弄饭。生鱼片有一样就是旗鱼、鲑鱼、尾鱼，然后再铺满虾卵。里面的大干贝怎么样？来啊，你不要夹太多下面那个萝卜丝。大干贝有多大，有多嫩，一样只有经过简单的炙烧。啊娘喂，这满满的太过瘾了，太过瘾了啦。干嘛啦？干嘛？玩我的 game， 你先聊天。来看哦，这个饭呢，你把上面那些吃过，我们刚刚吃的鲔鱼、鲑鱼、虾子，然后乌尼，然后臭抽，再来我把干贝也吃掉了，把这个饭弄下来，哇，有没有？哎，而且还有给你饭表，哎，对，它的饭的分量算多的哦，算多的哦，哦，它这有一种淡淡的。柚子还是什么的那种香味？柚香味吗？还是鱼卵的味道？好，嗯，它素饭凉凉甜甜的，美味，粒粒分明。然后你咬的那一个上面的生鱼片，有鲔鱼的，有鲑鱼的，然后有旗鱼的，跟饭拌在一起之后，最后会有哔哔啵啵的那个虾卵，真的 mix 在一起之后。我还是只有一个字可以说，就是鲜，太鲜了。这个叫做葱尾，就是葱花尾鱼，然后鸡烧扇贝，乌泥，然后软，然后扇贝，尾鱼炙烧。对对对，我要吃喽，一口吃。哎，光看真的觉得好奢侈哦。哦，我一开始吃进去的时候，你知道我吃到什么香味吗？什么？奶油香。哦，真的。嗯。还有奶油香，然后跟着炙烧是不是？对，然后奶油香之后呢，然后出现的是那个鱼软啵啵啵的那种感觉哦。然后乌泥，你知道它乌泥新鲜到我完全感觉不到任何的腥味，那个乌泥扮演的就是比较像润滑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奶油虾搭配的乌泥，然后还有那个扇贝，因为扇贝是海味最浓的那个部分，没错。对，整个吃下去你会觉得。超满足的，你什么都吃到了。
海胆葱尾鸡烧扇贝是来自东京竹地街头的平民美食。大扇贝铺上甘甜的海胆和炙烧尾鱼，看起来超大气，吃起来超满足。海港城市就是要这样豪迈吃海鲜才够味的。抹茶鸡烧肉卷，对不对？顾名思义就是把抹茶鸡包进五花肉里面。抹茶鸡有五花肉，五花肉在哪？外面这个就是五花肉啊，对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是烤肉酱。跟马吉融为一体耶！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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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它的酱是甜甜咸咸的，是马吉的感受比五花肉多，因为马吉也比较大。嗯。五花肉在第一口咬下去的时候，你比较会有肉的感觉。嗯。可是它跟马吉就是咀嚼在一起之后呢，它就变得很像是甜点的。它是日本马吉吗？对，它是日式，它是 Q， 可是比较软，软 Q 的。嗯。对。好好吃哦。好。哦，好棒！它的那个酱很像那个酱油丸子一样，里面马吉就是这样，它是绵的，嗯，它外面的口感是烤到脆脆的，嗯，然后猪肉呢，五花肉已经跟马吉缠绕在一起了，所以呢，你说它是甜点也像，你说它是咸食的点心也像，我觉得这个太好吃了，这真的太棒，没有一个东西不鲜不好吃，而且又有创意在里面。烧肉卷上 QQ 的马吉，刷上了甜甜酱汁，烤到表面微酥，咸甜咸甜的猪鼻，超适合当下酒菜。海港美食吃不完，暑假赶快冲一波，跟着我们的脚步来基隆大吃特吃吧！